大家好，我是乔姐，一个有着10年育儿经验，同时还从事中医推拿宝妈。从今天开始，我会每天跟大家分享一些育儿过程中一些误区以及小儿常见疾病调方。所以今天我还将这个方子详细的给大家说一下，希望能帮助到大家哈。冰糖金桔制作详细步骤，准备材料。金桔这次我准备的挺多，是想储存一些日常也可泡着吃哈。冰糖、盐。做法：一、金桔用盐和温水洗干净，浸泡半小时。2、金桔切片，可不要扔。中医说，金桔核是很好的祛痰药，加入白砂糖和冰糖，腌1小时左右。3、平底锅里加一点水，中小火熬煮，煮半小时左右。金桔里面的果胶熬出来了，颜色变成橙黄色，汤粘稠了，就煮好了。4、关火后，晾至装瓶放冰箱冷藏，随吃随取。小贴士：金桔核一定不要扔掉，它们是很好的化痰药，器皿最好用干净并且干燥的玻璃瓶，便于储藏。好了，冰糖金桔止咳方呢，就跟大家讲到这了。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